大家好，我是富子，一个投资日本股票的台湾韭菜。今天要分享的日本股东优待是这个 Skylark Holdings。Skylark 一年提供2次股东优待，这次是我第2次领到股东优待券。因为这次 Skylark 的股东优待券跟股东大会召集通知差不多时间寄来，所以我就一起开箱咯。那先开这个股东大会召集通知，这个是配当金计算书。没想到 Skylark 会把配当金计算书跟股东大会召集通知放在一起。我这次一共投资100株，1株能领到12日币的配息，所以我这次能领到1200日币的配息哦。其实 Skylark 一年会发放2次配息，只不过上次是0元，但是去年1整年的配息是0元，今年又开始恢复发放配息，是一个好消息。其他的资料就跟股东大会相关，像这张是为了防止新冠肺炎扩大，所以希望不要参加股东大会以及它的替代方案。跟这个是议决权行使书，以及改用手机投票的话，就可以抽500日币的 QO 卡哟。最后就是开封这个股东优待券啦。这张是株主様ご優待カードのご案内。因为我投资100株，所以我会收到黄色信封的2000日币的卡。这个信封的封面也直接标示有2000日币。现在马上开封吧。Skylark 提供的股东优待卡跟去年一模一样，直接这样撕开就能够使用了。背面有写有效期限是2023年3月31号。Skylark 旗下的餐厅很多，大约有20几间左右，就算去的餐厅都不重复，也能拍好几年。上次去 Skylark 旗下分店最多的家庭式餐厅 Gusto， 这次我想去离家最近的中华餐厅巴мя。英国韭菜很喜欢巴мя的甜点，而且巴мя也有推出台湾的餐点哦，味道正不正宗？现在就马上去试吃看看吧 ，Go！其实，在拍这支影片之前，我们就已经去吃过好几次了。因为巴мя就开在我家附近，所以在去之前就已经想好要吃什么了。原本我想吃这个台湾炒米粉，没想到居然已经停卖了。最后我决定吃馄饨面。跟我一样食量小的人可以选择减少面量，餐费就可以折抵22日币哦。等上菜期间先喝汤，即使没点饮料吧，也可以装汤和水。我很喜欢这种汤匙，是左撇子的福音啊！我点的馄饨面来了，其实这个馄饨面的味道就跟日本的中華そば差不多，感觉就是把叉烧换成4颗馄饨而已。不过我已经好久没有吃到馄饨了，即使是日式馄饨面也很满足，毕竟菜单上也没标示是台湾馄饨面嘛。这个是英国韭菜必点的台湾大鸡排炒饭，英国韭菜很大方的给我1块，虽然胡椒盐撒的不够多，感觉不够台湾味，但这个鸡排鲜嫩多汁，外皮炸的酥酥脆脆，撇除不够台湾味这点之外，
我觉得是个好吃的鸡排。挖了一口炒饭来吃，这个炒饭粒粒分明，但调味还是偏日式。因为今天要拍影片，所以很奢侈的点了一杯英国韭菜爱喝的珍奶。虽然这一杯含税价要399日币，价格比台湾卖的还要贵，但在日本算便宜了。接着又加点了必吃的北京烤鸭和蜂蜜油条佐冰淇淋。珍奶来了，但有点傻眼，这杯应该连7分满都没有吧？而且杯子上居然还沾着菜渣。我个人觉得甜度没有全糖也有9分糖，虽然这是我第一次点，但应该也会是我的最后一次。接着是北京烤鸭，有一半香港血统的英国韭菜，觉得这北京烤鸭的还原度很高，跟他在香港吃的味道差不多，除了烤鸭。但他觉得巴米扬提供的北京烤鸭量少，只有2个人又想解馋的话，这个分量刚刚好。最后是甜点，蜂蜜油条佐冰淇淋，没想到油条居然也能变甜点。热热的油条淋上蜂蜜，配上香草冰淇淋一起吃，居然没有违和感，而且还意外的好吃。在点之前，原本想叫巴米扬不要玩食物，但没想到这却变成了我的必吃名单之一啊！英国韭菜也直说这好吃又罪恶，可惜我的小鸟胃已经装不下任何东西了，不然我还很想点个台湾卡斯特拉，就是现在在日本也很风行的台湾古早味蛋糕。巴米扬把古早味蛋糕放进蒸笼里，热热的吃也很好吃哦。最后这一顿一共是2692日币，用 Skylark 的股东优待卡折抵2000日币后，就只需要自掏腰包692日币，真的很划算。期待下次能够再收到股东优待卡。最后要提醒的是，投资一定有风险，投资股票有赚有赔，投资之前一定要小心慎选。我是父子，我们下周2见。